跟我去北京，跟我去和我在一起。你有什么想做，请你跳个舞。只要能够平平淡淡的生活，我就很开心了。谁让我喜欢你呢？ 喜欢我不将会你，他对你好，只不过是可怜你。苏云锦，你还真有一套。这下你满意了吧？我不满意。混蛋！你放开！这里是寺庙，菩萨都看着呢。那菩萨知不知道我心里有多难过？你为什么老上来干扰我的生活？ 那你什么时候才能放过我？你敢吻？纯真，他是白马王子，而你却不是那个灰姑娘。你敢说你对纯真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你为什么要吻我？为什么要给我希望？如果觉得自己爱的人变得可怜了，是不是就代表不爱了？拿你们的钱算什么东西？我讨厌你！苏云锦，你这里欠我的有什么还？